今日4时，秦张2位太医会在兰家三合院举办义诊，他们所需要药材的种类和数量，都需要你们根据以往的经验做出合理的调配，不得有误。可是刘元派，我等没有跟过义诊，没有经验呢。没有经验，可以从别人身上吸取经验。此关便是考察你们应急处理药材的能力。敢问柳院派，药材的获取是一定要从御药房中拿吗？不必，你从临街的药店购买也可以，但是发到你们每人手中的银两只为2两。你们2两分组，分别跟随2位太医进行义诊，他们所需要的药材皆由你们调度而来的药材中抓取，抓错的倒扣银两。最后看谁手上的药材准确，且剩余的钱越多即为胜，明白吗？可是如果银两都换成药材不够扣怎么办？那就得你们自己付了。所以需要你们自行分配好购买药材的钱和倒扣预估的钱。